在钓岛争议周年之际，中共军方轰炸机、无人侦察机频频飞经钓鱼台附近海域，中国海警局的海警船也持续在毗邻水域巡航，中日基建仍呈现紧张对峙。大陆广西桂林市八里街小学昨天上午发生令人震惊的爆炸案，一辆三轮车行经小学门口突然起火爆炸，造成至少2人死亡，44人受轻重伤，其中大部分是小学生，爆炸原因仍然不明。大陆最高法院与最高检察院酌称网络言论涉及危害国家形象、对社会造成恶劣影响等7种情况可提起公诉，若被转发达500次可判刑。消息引发网友挞伐，认为这是中共官员怕遭搜索踢爆而反制民众的手段。2011年，大陆打点滴市场容量在100亿坪以上，每人年均8坪，远高于国际上人均2至3.3坪的水准，而每年至少有10万人在打点滴后丧命。新唐亚太电视整理报道。